我拱，我钻，我顶，快把这个撸狗屁给我打开！我抓，我咬，拜托拜托，我压，压断了就是我的了。喂，我说，你给我，哎呀，喂，我说，喂，你把这个撸狗币给我打开。不会坏了吧？我要用我的神奇爪爪修好。快了，快了，快了！这次一定成功。哎，修好啦！哎，搞错地方了，下面一点。我一定是世界上最棒的狗狗。需要你，似見陽光千萬里，有了你開心啲，乜都清新滿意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。我與你永共聚，分分鐘需要你，你似是陽光。